林宝呢，在社交平台最近有个新的称号叫“三不男孩”。他以前呢不怎么翻牌，那现在翻牌呢有一个很不好的习惯，就是喜欢用“不行”“不可以”“不太能”进行回复。这是新开发的技能吗？就是一个互动吧。看到什么样的评论比较容易让你回复？很故意的那种。可不可以卖个萌？因为过了卖萌的年纪了。可不可以嫁给我？你有看到你的微博底下有人说可不可以直接？还没有，没怎么看。而且他是男生，他不能说嫁给我。对。可不可以取给我？啊，取我！就通常那种，比如说他明明是个杯子，他说：“哎，这个是盆吗？”我就觉得有点故意。他就是这种故意引起你的注意，而且恰好真的引起了我们宝的注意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做一个互动，叫做“三不互动”，挑战一下井柏然的三不拒绝式的回答。我们来轮流问井宝，然后他必须用“不行”“不可以”“不太能”来作为开头回答，但是结尾呢，这个回答是要让人开心的，就是看你的反转力。你先来好不好？不行，回答对吧？对，白哥你先来吧。这我们俩的事情没有他、没有他不可以，那是另外的价钱。年底可能会发新的一个专辑，你可以听一下，然后分享给更多的朋友吗？不行，因为只有我才可以是你的歌。听到了吗？加二加二加二。很冷，宝儿，你家里那个新的那个白的沙发，就是拍很多同事躺在上面的那个沙发，我好喜欢，送给我可以吗？不太能，因为我觉得一个沙发还不够。哦，宝宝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们都不跟人交流，都跟土豆交流？你可以跟全世界的人公开表示我是你最好的朋友吗？不能。为什么？因为全世界的人都知道。哦，下面我们要挑战升级了。大家知道呢，除了我们井宝之外呢，小白其实也是采访界的泥石流。接下来你们要用一个好来做个这个回答的开头，但是结尾呢是要不能让对方太开心啊，就你们俩轮流问好不好？小白先问。对，你问吧。把你房子送我吧。好好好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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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结束了。你把王嘉尔从微信里拉黑好不好？哎，这停一下停一下，这关我什么事？那我要说了，请问你跟萧敬腾的互动关我什么事呢？这表示你很重要。对呀、啊、你很重要。嗯，好。现在就拉黑啊。你把送何老师那个沙发送给我好不好？好啊，意思吗？好意思吗？Punchline 井宝哥家好奇吗？其实好奇。你有看过有一个杂志介绍他的家？还没有机会。小白知道那个杂志。我看过。你看过杂志之后再去他本家，你会觉得他本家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我第一次去的时候他家还没有换灯，整体会看上去有点昏暗的感觉，因为他跟我说他需要在这种环境里面，对他睡眠非常的好，所以他喜欢在这种比较幽暗的环境里面。然后第二次去他就把灯换了，他说我也看不见。这是太暗了，太暗，在家还要用手机拿那个闪光灯照着去洗手间。但他的家真的是有很多小的细节，你会发现哦，原来家可以装成这个样子，就每个角落你去拍，就感觉去博物馆一样，就非常漂亮，而且非常容易取景，对不对？对，真的很好看。他有一个储物柜，是他藏在墙里面，你根本看不到那个墙，然后你轻轻碰一下，压一下那个储物柜的那个边，像那个钢铁侠家的那种，没那么快，倒没那么夸张。那一下他就很轻巧的打开，然后里面就什么东西都有，秘密机关那种。哦，自己觉得你家里哪部分的设计是你的得意之作？太多了。因为我们家有一个我自己觉得很有意思的一个风景吧，我用那个黑铁皮做了一个专门放杯子盘子的一个柜子。哦，那个柜子是做的？做的。然后一开始是一个，但是随着就是那个杯子越来越多，后来就又做了个一样的，所以现在就变成了一面墙，上面就是我自己一点一点收集的杯子。公开一下这个杯子墙好不好？来，请看。
哇，左面就像酒柜一样，是吗？一共有60几个，铁皮柜上的都是第一梯队的杯子，然后放到旁边那个小的木柜子是日常我跟我同事啊，第二梯队的杯子。梯队是什么？就是像我们去家里就会用到第一梯队最珍贵的那些杯子的。啊，你都去过景宝国家？我跟你说，在北京除了我家，我去最多地儿就是他们。真的，这是实话。就是我们三位，只有我没去过。好吧，下次有机会再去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下次我给你买机票，让你飞过来，现在就飞我家，就可以停在我们家楼上的那种，直接落地。我一定要用第一系列的第一梯队的杯子，第一梯队的杯子。所以小白，你有在第一梯队看到自己用过的杯子吗？我不太记得，因为太黑了。太黑了。原来都不记得用杯子这一瞬间。我来看一眼啊，我来看一眼我用过哪些杯子啊。反正戴眼镜的那个我肯定是用过的，我印象特别深。艾希那个我好像也用过。对，其实我们用这个比较多，何老师。对啊，对，喝清酒。对对对，对对对对对。但是你这些我知道是分很长的时间，不同的时候去，世界各地找回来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会不会担心哪个朋友平时比如手比较重，用杯子把它碰坏了或者怎么样？其实说实话，内心都会，抖一下。如果关系特别近，你就会提醒他轻一点，是不是？对，比如说小白的话，我肯定会这个杯子，他可能对啊，你就是要温柔一些。何老师我就不会，因为何老师他是一个冷暖自知的人。我手轻。小白自从说了景宝家黑之后，就一直被黑。那家里人可以用杯子的话，需要问你吗？家里人其实都是第二梯队在用，对，因为不是我不给他们用，因为他们不敢用。哦，对，因为我就觉得我妈只要一来，这手就直哆嗦。你爸呢？我爸就很任性，有一次来陪我住一段时间，然后有一天早上我就发现，哎，我的那个第一梯队的一个杯子被拿到了水池旁边，我就心想我爸还挺有品位的，选了一个我最喜欢的，结果。我过去一看近景，里面泡了一个假牙，一个假牙，假牙，我就很生气。你这个操作，你要帮我再塞。我又不能说什么，我说爸，这个是喝的，不是泡假牙的。然后我就心想，我就看这个杯子，我说它哪一点的气质像可以泡假牙的感觉？这个杯子可能也就有一些情绪了，没过多久就被我们家的阿姨给打碎了。哎呀，对，那个真的是我最喜欢的一个杯子。打碎第一个的时候我没说什么，因为我们家阿姨很多年在咱们家，我就心想说，哎呀，阿姨嘛，就是你自己爸妈她也会给你打嘛。然后结果打第二次的时候，我就有点不开心了，我就很不客气地说了一句，我说阿姨，这个以后要小心，我说你这个是我在国外背回来的，而且它确实不是很便宜。然后我们家阿姨就记下了这个仇，气死我了！记仇，记仇。对，然后没过多久呢，我又买了一个放糖的罐子，那个罐子它就是淘出来很薄很薄、很脆很脆的一个。出差回来之后，我就发现，哎，很久了，我们家都很干净，就只有这个糖罐子上面就是布了一层灰。对，阿姨不敢碰那个，因为它可能太脆了。然后呢，就是我自己也不争气。就可算回家了，没过几天之后，我看电视，因为我的脚就搭在那儿嘛，一挪，它上面那个糖罐的那个盖掉了，啪，碎了。啊！我坦白讲，当时我心里慌了一下，我就觉得我好像留了一个画饼给到阿姨。面对疾风暴。然后阿姨来的时候呢，我就有意无意的，就是有点躲避，就尽量那个我们不对话，不看，也不对视。对。然后我就做我自己的事情，然后我们家阿姨是真的很故意。他说：“哎，小景，小景，他那个糖罐的那个盖儿怎么没了？我刚才不小心弄碎了。”“哦，碎了呀，碎了呀，碎了呀。然后我就很生气。阿姨肯定还是长着警宝的眼睛。哦，对，碎了呀，好尴尬呀。